上的应用了哦。那可能大家听一听，如果觉得 OK 的话，就可以用了哦。因为我们手机其实可以搭配蓝牙喇叭，因为这个有一个想法，是因为大家一直在用电子书哦，突然发现那个电子书里面其实有一些那个它还蛮好用的，那个叫什么？选号啊，抽题那个是不错用。那它里面我发现它有一些奖励的那个声音哦，答对了可以给孩子拍拍手。但是因为你还要去点那个电子书哈，因为你电子书你已经有那个秀那个资料画面，那你其实你手机如果智慧型手机常在用，你其实可以用这个手机搭配蓝牙的喇叭这个方案来做哈。那因为我就大概这样的一个想法，因为我看到那个电子书里面那个音效还蛮有趣的，但是我一直觉得那个要切换，你孩子在第一个在讨论时间到我分享说，你常常去那边切那个电子书，你可能会觉得还蛮麻烦的，但是如果你手机在手上的话，还蛮好切的。那这个实作方式大概就这样哈，你只要一个手机，你的手机都已经有蓝牙功能，等一下秀给你看哈，那你只要带一个蓝牙喇叭了哦，那这个是比较属于低门槛的一个什么技术啦，就是说蛮简单的哦。我们不要用比较还有其他比较复杂就不介绍哈。然后你记得你就要带到这个我讲的是 Android 的系统哦 ，Apple 的应该也会有类似的啦哦。那你到 Android 里面一定会找得到这个哈100个按钮跟声音这个 APP 软体哦。那我把它实做一次给大家看哈。这个蓝牙功能在哪里？你的手机里面已经有蓝牙功能，就在这里哈。这个只要你的蓝牙喇叭一上来，就可以把它做成是可以把它连接的哈。好，例如我把它连这个哈。好，我们看一下哦，这可能别人的红米手机的蓝牙都打开了哦。也是我的。同步画面稍微有状况，我们可以用。这里看到蓝牙很快就连线了，蓝牙连线你不用账号密码在那边认证了，喇叭一点就上了哈。好，那我们看这个 APP 在这里还蛮有趣的哦。那这个 APP 哈，它还可以把你自己想要的这个广告就把它拿掉哈，拿掉。你喜欢的音效，你可以把它做在这里哈，像其实这个讨论时间到，孩子听到这个声音，其实他们会觉得蛮有趣的啊，就会自动回到位置上啊。哦。那如果他答对了，你可能可以有几个，反正你里面还蛮多声音的哈。如果答对，你要给他鼓励的声音都可以。那答的不理想，就可以给他这样的一个声音。那基本上这个什么有几个声音，你给孩子听一听，他们会觉得怎样？其实是增加那个班级经营上的一个乐趣了哈。那吸引孩子的一个注意力，那这个实作的一个方式其实并不困难哦。那这个软体就是这一支哈，这里100这一个哈，那这个大家去下载蛮方便的哦。好，到这边结束。